今日这五皇子选妃宴排场真够大的，不过依我看，正妃之位怕是早有定数。那还用说，孟家嫡女可是大圣朝第一美人，家世显赫，正妃之位除了她，还有谁敢坐？齐安，你信誓旦旦求我半月，今日我便让你这选妃宴风风光光。五皇子到！区区五品官之女，怎会与他并肩而行？今日选妃，本宫心中已有定夺。乔家嫡女乔静书，温婉纯良，蕙质兰心，赐玉如意，封为五皇子正妃。乔静书是正妃，那孟家嫡女算什么？盛齐安，你这是何意？哼，孟婉娥，你天生狐媚，身材过于曼妙，若让你做正妻，岂不让本宫被天下人耻笑沉迷女色？静宵性子温婉，比你更适合这个位置。狐媚不适合，好一个理由。盛齐安，今日之辱，我孟婉娥记下了。孟小姐，请借香囊。婉婉，你别走，你就答应我吧。殿下，选妃之事非同儿戏，我孟家树大招风。我不管什么树大招风，我盛齐安对天发誓，只要你肯来选妃宴，我定让你成为全天下最风光的女人。除了你，没人配做我的妻子。这就是你说的全天下最风光的女人，让我给你做侧妃，这就是你半个月来的死缠烂打。婉婉，别闹了，以后你和静书都是我的女人，谁正谁侧不都一样？只要你们好好相处，替本宫面颜子嗣，本宫谁都不会亏待，侧妃之位也不算委屈了你。堂堂孟家嫡女，居然要给一个五品官的女儿做妾，真是滑天下之大稽。殿下觉得不委屈？殿下可知自己在说什么？我孟家乃本朝第一世家，族中曾出过8位宰相，3位皇后。如今我的父兄族人皆在朝中身居要职，国之栋梁。就算我咽得下这份委屈，孟家也断不会接受此等奇耻大辱。本宫知你身份比静书高贵，可娶妻当娶贤。静书蕙质兰心，贤名远扬。你再看看你，你除了身材曼妙，容貌比她出色些之外，还有何长处？你这样的女人根本镇不住内宅。他认识我的时候，我便是这般模样，旁人都笑他呆，我却觉得他憨厚纯情。如今我的容貌身材竟成了他贬低打压我的理由。既然殿下看不上婉娥，今日就当我没有来过，告辞。姐姐留步！姐姐，妹妹你别生气，殿下只是一时心急，跟你开玩笑的。我自知家世样貌都不如你，怎敢让你屈居人下，受这等委屈？这乔家小姐真是深明大义，宁可委屈自己，也不愿惹事。是啊，相比之下，孟家嫡女这般咄咄逼人，倒显得有些跋扈了。好一个以退为进，这8字还没一撇呢，他便妹妹长妹妹短的喊上了，真把我当成了任人拿捏的软柿子。这玉如意，姐姐只是暂为保管，如今物归原主。妹妹，你快收下吧，别惹殿下生气了。谁是你妹妹？别在这里乱攀亲戚！住手！殿下，您别怪姐姐，都是静书不好，惹姐姐生气了。静儿，本宫刚才还夸你懂事，怎么如今也跟着糊涂起来？本宫说你是王妃，你就是这五皇子府唯一的正妃，你管旁人做什么？可是……别理他。本宫今日倒要看看，朝野上下有谁敢娶本宫不要的女人。他若这么想，那就太小瞧我孟家了。殿下未免太高看自己了，只要我想，天下谁人我都嫁的。混账东西，真当我孟家是好欺负的？敢让我孟家嫡女做妾，他五皇子不撒泡尿照照自己几斤几两？婉儿，你受委屈了。
这样的男人根本不值得你托付终身。这京中的好儿郎千千万万，凭我孟家的地位，兄长定会为你挑一个比他盛齐安好上100倍的如意郎君。爹，兄长，不必为那种人生气。女儿已经当众退还了信物，从此与他桥归桥，路归路。盛齐安并非良配，今日早点看清，反而是件好事。老爷，大少爷，东宫来信了。啊，这是婉儿，这是太子妃选拔的请帖，你要是不愿意去，爹拼了这张老脸也去皇上面前推掉这门差事。不，爹，这天下能配得上孟家嫡女的，唯有东宫。好，不愧是我孟家的女儿，拿得起放得下。听说太子殿下性子沉稳，最是讲规矩，绝非五皇子那等轻浮之辈。婉儿，爹支持你。明日我去一趟珍宝阁，既然要选太子妃，总得准备些合适的行头。这颜色虽然素净，但穿在我身上似乎还是过于显眼了些。哎呀，妹妹不愧是曼妙娘子，这衣裳穿在你身上就跟量身定做的一样，姐姐可就没你这么好的福气了。乔姑娘慎言，我最讨厌别人用这个浑号叫我，仿佛我孟家嫡女只有这具皮囊。哼，成日不思进取，竟会使些狐媚手段。就你这副德行，还想当本宫的王妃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武殿下真会给自己脸上贴金，若非殿下再三改求，婉娥根本不会去赴那个选妃宴。如今殿下既已选定王妃，我与您便再无干系，还望殿下慎言，莫要污了我的清白。住口！若非你蓄意勾引，本宫怎会给你机会赴宴？谁知你竟不知足，还敢妄想不属于你的位置。勾引一个小小的五皇子妃，我孟婉娥还真没放在眼里。妹妹你别冲动，殿下心里其实也是有你的，你何必因为一时之气与殿下划清界限呢？哼，孟婉娥，你要有静儿一半懂事，本宫也不会把王妃之位给她。这王妃之位，殿下爱给谁给谁，我不稀罕。你敢无视本宫！无耻！殿下！结账。诸位可曾听闻珍宝国那场好戏？别卖关子了，谁不知道那是五皇子和孟家嫡女的事儿？那你们看看这是什么？这就是传闻中的曼妙娘子，这绝世身段，难怪五皇子把持不住。这画工了得，连眼角泪痣都一清二楚。别抢，这画在黑市是抢手货，10两银子一张，明日还有新货。小姐不好了，外头全在传您的画像。何事惊慌？这是谁干的？小姐，大街小巷都贴满了，那些流氓的话不堪入耳啊！他们这是要逼死我！简直欺人太甚！父亲，女儿清白全毁了，还有何颜面苟活？婉婉别怕，为父这就去京兆尹衙门把作恶的贼人碎尸万段。撕掉，一张不许留！大人，撕不完啊！刚查封东街，西街又冒出几百张，天上掉美人图了，快抢啊！完了，这满城风雨，孟府的怒火我怎么承受得起？小姐，你已经2天滴水未进了，多少喝一口吧。拿走，我如今成了整个京城的笑柄，活下去也不过是徒增耻辱。小姐，您千万别做傻事，老爷和少爷都在外头奔波，一定会想出办法的。防民之口甚于防川，那千千万万张画像如何收得尽？我孟婉娥的清白已经死在那珍宝哥哥里了。父亲，婉王有救了！哥哥，什么有救了？街上的画像，一夜之间全没了，没了！京兆尹那群废物昨日还束手无措，今日怎会突然全清干净了？不是京兆尹干的，是东宫。东宫，太子殿下！太子殿下动用了玄甲暗卫，昨夜京城戒严，所有私自印刷、盗卖画像的黑市窝点被连夜捣毁，却为了我这微不足道的委屈雷霆出击。不仅如此，
如今京城谁敢再提一句画像的事，轻则掌嘴，重则下狱。这铁血手段，生生把这场风暴给压平了。婉婉，婉婉，画的是，本宫向你道歉。本宫也不知道事情会闹成这样，本宫当时只是气急了。殿下千金之躯，这声道歉，臣女受不起。堂堂皇子，竟是这般敢做不敢当的懦夫，真是令人作呕。你这副冷冰冰的样子做给谁看？本宫不是已经亲自登门向你道歉了吗？你还想怎样？道歉？殿下觉得轻飘飘的一句道歉就能抵得过漫天飞舞的流言，抵得过我险些被逼上绝路的清白吗？那也不能全怪本宫。那天在珍宝阁，若不是你执意退还信物，在大庭广众之下让本宫颜面扫地，本宫又怎会被你气得失去理智？说到底，若你肯乖乖接下那侧妃的香囊，本宫又怎会一时失手扯坏你的衣裳？事情又怎会落到今天这般地步？所以，武殿下的意思是，这一切都是我咎由自取，是我活该。本宫不是那个意思。殿下可知，这世道名节对一个女子而言意味着什么？那是命，是一旦沾上污点，就只能拿一条白绫去洗刷的命。殿下为了你那点可笑的自尊心，当众剥我的衣，毁我的清白，事后不仅没有半分担当，反而躲在皇子府里装聋作哑，任由那不堪入目的画像满城疯传。若非太子殿下雷霆手段，出手压下了这场风波，我孟婉娥今日早就成了一具冰冷的尸体，我这辈子都没脸再见人。盛寒州出手又如何？他不过是趁虚而入，想拉拢你们孟家罢了。你以为他安了什么好心？哪怕是权衡利弊，太子殿下也保全了我的性命与尊严。而你呢？你除了会把过错推给一个受害的弱女子，你还会什么？婉婉，你别再闹小孩子脾气了。事情既然已经发生了，我们总得面对现实。事已至此，全京城的人都看过你那半露身子的画像了。以你现在这般声名狼藉的处境，京中哪儿还有什么有头有脸的人家敢娶你？你若是随意下嫁给那些下等官吏，也是辱没了你们孟家的门仪。本宫仔细想过了，虽然你现在名声有损，但本宫愿意包容你。之前在选妃宴上答应你的侧妃之位，依旧作数。只要你愿意点头，本宫明日就派人送聘礼过门。那些流言蜚替你挡下，你就把这当成是本宫对你的补偿，如何？补偿？你管这种施舍叫补偿？怎么？侧妃之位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你可别忘了，就凭你现在的名声，除了本宫，这天下还有谁会要你？你该对本宫感恩戴德才是。事到如今，他居然还妄想我会像只摇尾乞怜的狗一样感恩戴德的嫁给他。盛启安，你真是让我恶心到了极点。盛启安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我孟婉娥，就算是这辈子老死闺中，就算是绞了头发去青灯古佛前出家为尼，也绝不可能嫁给你这种卑劣无耻之徒。你趁早死了这条心，带着你那高高在上的施舍，滚出我们孟府！孟婉娥，你简直不识好歹！本宫大发慈悲，给你一条活路，你竟敢如此折辱本宫！好得很，这可是你亲口说的，你别以为本宫非你不可。以后就算你孟婉娥后悔了，就算你一路跪到本宫的皇子府门前，磕头求着本宫娶你，本宫也绝对不会再给你一次机会。跪下来求你，除非我孟婉娥疯了，否则就是下辈子、下下辈子，我都绝不可能多看你一眼。小姐，咱们彻底得罪了武殿下，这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怎么过？我要堂堂正正的活。他盛启安以为毁了我的名声就能将我踩在脚下，我倒要看看这天下究竟是谁说了算。小姐，今日是太子妃选拔的大日子，奴婢为您准备了这2套。这套绯红色的牡丹妆花缎裙最衬您的肤色，这套明黄色的流仙裙端庄大气，您看选哪一套？都收起来吧，今日不穿这些。啊？可今日各家贵女必定争奇斗艳，小姐若不穿的颖目些，只怕会被人比下去呢。就这件天青色的。
太子选的是能母仪天下的太子妃，又不是选花魁，过分招摇反而落了下乘。这天青色清雅脱俗，正合我意。小姐，您穿这身简直美若天仙，曼妙之余又让人觉得不可涉玩，比那些红红绿绿的不知好看了多少倍。走吧，莫要误了时辰。去东宫。驾！快看，那是孟婉娥，她怎么穿得这么素？素是素，可你看看人家那身段，那张脸，这天青色穿在她身上，简直把咱们都比成了庸脂俗粉。她不是刚被五皇子赐了侧妃位吗？怎么还有脸来参加太子妃的选拔？燕雀安知鸿鹄之志？孟婉娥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哎呀，孟家姐姐，听说今日是太子殿下选妃的日子，妹妹莫不是也来凑这个热闹？都被五皇子降为侧妃了，还妄想攀高枝呢？孟婉娥，莫非你也是来参选太子妃的？是又如何？难道这东宫的大门只许你五皇子和乔家小姐进，我孟婉娥就进不得？做梦了！皇兄那种清心寡欲的正人君子，向来最重规矩的受。本宫劝你，还是早点滚回孟府去，不要在这里丢人现眼，自取其辱。真是可笑至极！他把自己的偏见当成真理，把榆木当从那个绝世蠢的笑话。殿下这话未免说得太早了些，这世上之事，不到最后一刻，谁也说不准。你这是不到黄河心不死！殿下息怒，姐姐也许只是想来碰碰运气，万一太子殿下就喜欢姐姐这样的呢？这对狗男女还真是般配。乔静书，收起你那副惺惺作态的样子，这里是东宫门外，容不得你在此搬弄是非。孟婉娥，你敢凶他？好一个不试试怎么知道？本宫今天把话先放在这儿，就凭你也想做太子妃？你要是真能被皇兄选上，本宫当着全京城百姓的面跪下来给你磕3个响头都成。五皇子这也太狠了吧，居然拿磕头来打赌啊！太子殿下何等尊贵，怎么可能看上一个被退婚的弃妇？好，一言为定。殿下金口玉言，这么多双眼睛看着，这么多双耳朵听着，到时候殿下可千万别赖账。哎呀，我的好妹妹，你这又是何必呢？你和殿下就不要再互相置气了，殿下也是为了你好，怕你待会儿落选了，面子上过不去。正好我和殿下要去御花园赏花，这里的花开得可好了。妹妹，你也一块来吧，咱们姐妹俩好好叙叙旧，散散心。收起你那套假惺惺的把戏，我跟你没什么旧可叙。我还要去参选太子妃，还有正事要办，就不打扰二位赏花的雅兴了。他居然真的敢进去，他不是爱本宫爱得死去活来吗？这欲擒故纵的把戏演得也太过火了。你干什么？五殿下，您不能这样，这可是东宫。孟婉娥，你闹够了没有？让你当本宫的侧妃，就这么让你觉得为难吗？为了气本宫，为了逼本宫向你低头，你居然连参选太子妃这种自寻死路的事情做得出来，你疯了吗？你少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我参选太子妃是我自己的事情，与你毫无半点干系，更用不着你管。好，你长脾气了是吧？跟本宫走！本宫今天绝不会让你去参选什么狗屁太子妃，绝不！盛齐安，你放开我！你这是在撒泼！今天就算把你的手拽断，你也休想迈进这东宫半步！他说放开他，你没听到吗？皇兄，你怎么出来了？这是臣弟跟他之间的私事，还请皇兄行个方便，别管这等闲事。放肆！你抓着孤的太子妃在这东宫门前大呼小叫，你竟然敢说这只是你的事？什么太子妃？皇兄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臣弟怎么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？哈哈，他孟婉娥怎么可能是太子妃？东西呢？从今日起，孟婉娥便是孤钦定的太子妃。若再有人敢对她不敬，再敢以下犯上，孤定斩不饶。不，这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她是本宫定下的侧妃，皇兄，你怎可夺臣弟之妻？
侧妃，让孟家嫡女给你当侧妃，老五，你究竟是哪里来的底气，也说得出来这种话？那又如何？身份再高又怎样？皇兄，你根本不懂，他心里喜欢的人是我。婉婉，你快和皇兄说，告诉他你要嫁的人是本宫，是你心甘情愿做本宫的侧妃的，对不对？你快告诉他们啊！到了这种地步，他还活在自己编造的梦里，真是可悲，又可笑至极。放着好好的太子妃不当，放着未来的中宫皇后不当，去给他绳须安做妾，我又不是脑子有病。婉娥愿意嫁给太子殿下。孟婉娥，你知不知道你自己到底在说什么？吴殿下，请你自重，放开我！你要是不喜欢本宫，那日怎么会来参加本宫的选妃宴？你告诉本宫，你是喜欢本宫的，对不对？你是在欲擒故纵，对不对？婉婉，本宫心里只有你。啊！盛齐安，疯够了没有？疯够了就给姑滚回去，面壁思过。不，婉婉，你不能这么对本宫！你告诉本宫，你是爱本宫的，对不对？姑记得方才有人大放厥词，说婉婉若是选上太子妃，便给她磕3个响头。看着她，让她磕完再走。是。盛齐安，这是你咎由自取。从你用香囊羞辱我的那一刻起，我们就再无可能。方才的事情，多谢殿下出手相助。婉婉，在姑面前不必如此拘礼。殿下，今日不是东宫选妃吗？盛齐安选妃那日，除了我和乔静说，还有好几位世家贵女，怎么东宫这般安静？除了我，连一个待选的秀女都没有。姑不喜热闹，东宫有太子妃一人足矣。所以我这个太子妃其实一早就被他内定了。世人都说太子少年长成，不苟言笑，今日一见，我倒觉得他挺有趣的。姑去处理政务，姑已经备好马车，让亲卫护送你出宫回府。站住，不许走！婉婉，你不要嫁给皇兄好不好？你想当王妃，对不对？好，本宫答应你便是。只要你现在回头，本宫立刻去求父皇，让你做正妃。殿下不觉得现在说这些已经太迟了吗？先不说我已经接下了太子殿下的玉如意，成为了他的准太子妃，再者，我孟婉娥堂堂大圣朝第一世家的嫡女，何时沦落到需要靠你盛齐安的施舍才能当上正妻的地步？本宫都已经破例答应让你当王妃了，为什么你就不能体谅体谅本宫，替本宫考虑考虑？你到底还想怎样？他永远都只在乎他自己的面子，把别人的尊严踩在脚下，还自诩深情，简直令人作呕。首先，我没有这个义务替你考虑，还有，我不想怎样，我已经是太子的未婚妻，还望武殿下自重，不要再来骚扰我。婉婉，本宫已经知道错了，本宫再也不那么对你了，是本宫瞎了眼，你不要那么狠心抛下本宫好不好？我们重新开始。已经晚了。婉婉，你听本宫解释。殿下，她已经是太子的女人了，心都不在您这儿了，您就不要再执迷不悟了，好不好？您还有舒儿啊！不，她是本宫的，是本宫先遇到她的。
她怎么能嫁给别人？盛启安，从你羞辱我的那一刻起，你我之间就只剩下了不死不休的厌恶。呀！东海夜明珠10颗，蜀锦20匹，紫檀木雕花屏风1架，南洋红珊瑚2盆。哎呀，孟大小姐这通身的气派，生来就是做太子妃的命，可不是吗？殿下这流水般的赏赐，足见对娘娘的看重。我家那不成器的侄女，若是能进东宫伺候娘娘，哪怕做个奉茶丫头也是福气啊！各位夫人说笑了，东宫的事自有殿下做主。婉娥如今还未过门，不敢妄议。水，清河，给我倒杯水，我连抬手喝口茶的力气都没有了。小姐，这些个夫人也太过分了，嘴上说着恭喜太子妃，实则个个都在变着法儿打探太子殿下的喜好，还有人拐弯抹角，想把自家侄女塞到东宫当侍妾呢，算盘珠子都崩到咱们脸上了。殿下也真是的，知道您这几天忙得脚不沾地，连个囫囵觉都睡不好，也不派个懂行的掌事嬷嬷来搭把手，这算哪门子的心疼人嘛？他是储君，前朝有多少军国大事，民生疾苦等着他去决断，哪能分心管我这些后宅的繁琐交际？再说了，清河，以后我进了东宫，那就是东宫的女主人，这些各府的交际应酬、人情往来，都是我该担起来的责任。我孟婉娥要的是与他并肩而立，共看着天下大好河山，绝不能一辈子躲在别人身后，做个娇滴滴的菟丝花。太子殿下到！累坏了吧？去，换一杯热的参茶来。姑在御书房批奏战的时候就听说，今日来了37位诰命夫人，把你们孟府的门槛都踏破了3层。还好，就是应付的口干舌燥，脸都要笑僵了。殿下怎么这个时候过来了？不用陪父皇用午膳吗？推了。姑来给你送拜师礼。拜师礼？这是东宫近3年的收支总账，各院下人的花名册，还有所有库房和院落的钥匙。从明天起，姑每天下午申时过来，亲自教你打理东宫事务。殿下，这不太合规矩吧？这些事本该由东宫的掌事嬷嬷打理，我一个未出阁的姑娘家，现在就提前插手东宫的内务，若是传出去，怕是会被言官弹劾，说我不懂规矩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在这大圣朝，姑的话就是规矩。姑不想你嫁过来之后，只是一个被底下奴才糊弄捧着的空架子。姑要你清清楚楚的知道，东宫的每一笔银子花在了哪里，每一个下人的底细如何。姑要你在这座东城里活得安心，活得有绝对的底气。婉婉，东宫不是姑一个人的东宫，那是我们2个人的家，以后那里的一切都由你说了算。好，那以后就麻烦殿下多多指教了。能教我的太子妃，是姑3生有幸。不对啊，怎么又对不上？绸缎的进价明明是5两银子一匹，怎么算出来的总数差了这么多？又卡住了。殿下，我是不是太笨了？我把这批绸缎的进价算成了成衣的售价，还有下个月月钱的发放日期，我也给记错延后了半个月。这账本简直比四书古经还要难懂。不笨，只是你以前从未接触过这些，心急吃不了热豆腐。来，姑教你。你看，这绸缎的进价记在这里，但下面这一行小字废住了，这是江南织造局特供的云锦，所以有一笔额外的水路运费，你漏算了这笔运费，总数自然对不上。原来是这样，难怪我怎么算都少了几百两银子。算账要讲究统筹兼顾，不能只看眼前的数据。再看看这月钱的账目，东宫的月钱发放是根据24节气和宫中大典来调整的，
下个月恰逢太后寿诞，所以月前要提前10天发放，并且每人多赏半个月的利银。你按照平时的规矩来记，自然就错了半个月。原来这里面有这么多门道，殿下平日里处理国政那么忙，居然对这些内务也了如指掌。姑若是不清楚这些，东宫早被那些欺上瞒下的奴才搬空了，所以姑才要亲自教你。以后这东宫的钱袋子，可就全指望太子妃来守着了。殿下放心，我定不会让殿下的银子白白流进那些贪奴的口袋里。采买丝，上等胭脂。发现什么问题了？殿下，你看这里，采买司上个月足足买了30斤的上等胭脂。按理说，东宫上下连括宫女在内，满打满算也就42名女子。就算大家每天都涂抹胭脂，一个人一个月也绝不可能用得了1斤。这数量分明是造假，这里面肯定有猫腻。除了数量，你再看看这价格。对啊，这胭脂的单价算下来，比我在京城最大的珍宝阁看到的最好胭脂还要贵了足足30%多。好一个采买司，不仅虚报数量，还敢吃这么大的回扣，这胆子也太肥了。聪明，仅仅看了2天的账本，就能揪出这帮老狐狸的狐狸尾巴。姑的太子妃果然聪慧过人。殿下，这账既然查出来了，绝不能姑息。我这就派人去东宫，把采买司的管事抓起来，严加审问。婉婉，记住姑今天教你的这8个字：慈不长兵，义不长财。慈不长兵，义不长财。你既然要接管东宫，就必须立威。明天姑会让王嬷嬷把负责采买的刘嬷嬷叫到孟府来，由你亲自来审她，惩治恶奴。该打的板子一定要狠狠地打，该罚的银子1文也不能少，要让所有人都知道你的雷霆手段。但也不能一上来就一棍子全部打死。水至清则无鱼，你要留有余地，恩威并施。恩威并施。打1巴掌，再给个甜枣，让他们既怕你，又不得不死心塌地地感激你，为你效命。原来这就是上位者的御下之道，不仅要查得出账目的漏洞，更要懂得如何驾驭人心。殿下放心，婉婉明白了。明日审问刘嬷嬷，我定会让她把吞进去的银子连本带利地吐出来，绝不堕了太子殿下的威严。太子妃饶命！老奴一时糊涂啊！老奴的小儿子得了肺炎，急需银子治病，实在是走投无路了，才出此下策。怎么处理，你说了算，姑在一旁看着。刘嬷嬷，你在东宫当差23年，也算是看着殿下长大的老人了。这些年你忠心耿耿，本宫都看在眼里。但规矩就是规矩，虚报账目，按律当杖责30，赶出东宫，永不录用。太子妃饶命，老奴再也不敢了。求太子妃看在老奴伺候了殿下这么多年的份上，饶了老奴这一次吧。老奴给您磕头了。但念你初犯，且家中确实有难处，杖责就免了，罚你半年月钱，调去浣衣局当差。另外，这是20两银子，你拿去给小儿子治病。谢太子妃恩典，老奴以后一定忠心耿耿，绝不再犯。若有二心，天打雷劈！
做得很好，恩威并施，比姑想象的还要出色。都是殿下教得好，若不是殿下给我撑腰，我哪敢这么大刀阔斧的管教下人？你天资聪颖，姑不过是顺水推舟罢了。南方发了100年不遇的大水，5个州被淹，上百万灾民流离失所。情况很严重吗？朝廷打算如何赈灾？户部上奏要拨款300万两赈灾，但朝中那帮大臣今天早朝吵成了一团，都担心这300万两银子拨下去会被地方官层层盘剥，中饱私囊，到时候灾民没饭吃，还得激起民变。若派钦差去，钦差人生地不熟，很容易被地方官联手蒙蔽；若不派，这钱就等于打了水漂。直接拨款确实风险太大，钦差又容易被蒙蔽。殿下，不如我们双管齐下。哦，你说说看。一方面，朝廷照常派钦差大臣带着银子去，负责统筹全局，安抚民心，摆在明面上震慑地方官；另一方面，让孟家在南方的商号协助赈灾。殿下您看，孟家在南方经营了上百年，这5个受灾的州府，每一个都有我们的粮仓和药铺。我们可以用商号的暗线渠道，把粮食和药品直接运送到灾民手里。孟家的人最熟悉当地的地形和官员底线，还能帮钦差暗中打听、监督银子的使用情况。一明一暗，双管齐下，这样既不会耽误赈灾的时机，也能有效防止那些贪官污吏中饱私囊。婉婉，你真是姑的福星，这个办法太妙了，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用商号走暗线，不仅速度快，还能防住那群老狐狸。能帮到殿下就好。父皇听了此计，龙颜大悦，当即准奏，不仅拨款赈灾，还特意召见了岳父大人。父皇当着满朝文武的面夸赞孟家教女有方，说你有母仪天下之风范。如今南方传回捷报，赈灾异常顺利，没有出现一起贪污，灾民们都领到了粮食，到处都在称上太子妃的恩德。婉婉，姑给你带了个礼物。什么礼物？神神秘秘的。殿下，这是东宫妃的正式印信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东宫真正的女主人了。东宫的所有事务，包括姑的私库，都由你全权处理，不用再请示姑。殿下，我什么都不用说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姑知道，你孟婉娥从来都不是只能依附男人的菟丝花，你是能和姑并肩站在一起，共担风雨的乔木。以后，不管是东宫的风雨，还是朝堂的风雨，姑都和你一起扛。这一刻，我终于明白，我选的不仅是一个能护我周全的太子，更是一个真正懂我、重我的丈夫。武殿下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贱人，你把本皇子当傻子耍是不是？你买通宫人，毁婉婉清白，就是为了你自己能上位。你知不知道你害我错过了什么？你这个满心算计的毒妇！殿下，您听我解释，事情真的不是这样的，是他们联起手来冤枉我。冤枉你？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还有你给他们封口的银票存积，你还想狡辩？怎么会？他们明明信誓旦旦地答应过我，
绝对不会说出去的。他们为什么不说？太子殿下亲自下令彻查，动用了东宫精锐暗卫，这京城里有谁敢隐瞒半分？乔静书，本宫真是瞎了眼，竟然会被你这副伪善柔弱的面孔足足骗了这么久。我没有骗你，殿下，我做这一切都是因为我爱你，我太怕失去你了，才会一时糊涂做了错事。你爱我？你爱我就是背着我买通我身边的工人，日日夜夜在我耳边说孟婉娥的坏话。你爱我，就是暗中找画师，在珍宝阁事件后故意散播婉婉的不雅画像，想彻底毁了她的清白和名声。你知不知道，那些画像传遍京城的时候，她差点就活不下去了。若不是太子殿下出手相护，她这辈子都没脸再见人。他活不下去，那我呢？我这些年是怎么活过来的，你知道吗？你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盛齐安，你只看到孟婉娥受了天大的委屈，可你有没有想过，我所承受的痛苦比她多千倍百倍？你看那座孟府，朱门高墙，奴仆成群，孟婉娥生下来就是金枝玉叶，吃的是山珍海味，穿的是绫罗绸缎，而我呢，我生在一个连下人都看不起的五品小官家里，我穿的衣裳是姐姐挑剩下的，我吃的点心是别人随手赏的，我连一件像样的首饰都没有。这还不够吗？他不仅拥有一切，还要抢走我唯一的希望。我和他的恩怨从5年前就开始了。那是谁家的女儿？穿得像个烧火丫头似的，一股子穷酸味儿，也配来参加孟夫人的赏花宴？从那天起我就开始学琴，每天天不亮就起，练到手指流血，胳膊抬不起来，整整5年。我以为我终于能超过他了，可结果呢？宴会上我弹了最难的广陵散，他们只敷衍鼓掌，而孟婉娥随手弹一段高山胶水，他们就夸她是天籁之音，说我弹得再好也没有她的半点灵气。还有这个，我熬了3个通宵绣出来的生辰礼物，我父亲看了一眼就扔在地上，骂我绣得再好有什么用？人家孟婉娥绣的百鸟朝凤都被皇后娘娘收藏了，所有人都拿我和她比，所有人都告诉我不如她，连我偷偷喜欢了3年的人，在见过他一面之后，转头就托人去孟家提亲了。他说他这辈子没见过那么明媚动人的女子，和我比起来，我就像一杯寡淡无味的白开水。你说我凭什么不恨他？凭什么我拼尽全力，却永远只能活在他的阴影里？直到那天在曲江池边遇到了你，你落水被我救起，你拉着我的手，说我是天下最善良温柔的女子，说会让我过上好日子。那一刻，我以为我终于能扬眉吐气了，可孟婉言一出现，你看到她的第一眼，眼睛都直了。你为了她亲自去珍宝阁挑最贵的首饰，甚至已经决定把正妃之位留给她。我不甘心，我付出了那么多代价，凭什么她什么都不用做，就能轻易抢走我的一切？所以，你就暗中买通工人，天天在我耳边造谣她天生狐媚，勾搭男人。是，我知道你这人最好面子，最在意别人的看法。果然，你信了。选妃宴上你宣布我是正妃时，我以为我终于赢了他，可没想到，他转身就去参选了太子妃。
我费尽心机才得到的皇子妃之位，在他眼里竟一文不值。他随手就扔掉了，转头捡了一个更好的。珍宝阁那件事，也是你故意的。对，我那天看到她穿的那么美，嫉妒的发疯。我故意激怒你，让你失去理智，扯坏她的衣裳。当天晚上我就找了画师散播画像，我要让她身败名裂，让她再也没资格跟我抢。你这个恶毒的毒妇！你打我，盛齐安，你以为你有多高尚？你爱的不过是他那张倾国倾城的脸和孟家滔天的势力。你和我一样，不过是永远得不到他，才开始在这里装深情后悔。你这个不孝女，你怎么生出这种歹毒心思？你这是要毁了我们整个乔家呀！殿下，求您饶了我们乔家吧，静儿她知道错了。乔静书，从今往后，这王妃之位，你不配。太子殿下，这酒都没喝几口，看来是等不及要看婉娥献舞了。母后说笑了，不过婉婉自幼习武，今日定不会让父皇母后失望。婉婉，你美得让我恨不得立刻将你藏起来，不让任何人窥探半分。天生狐媚，我当初居然骂她不配当正妻，我居然亲手把这样的角色推给了别人。如果当初我没有听信谗言，如果我没有羞辱她，现在坐在主位上被她看着的人，会不会是我？好，跳得太好了！太子妃真是才貌双全，一舞倾城。太子，你真是好福气呀！哈哈哈哈！谢父皇夸奖。臣女谢皇上隆恩。婉婉，你跳得真好。盛齐安，你喝醉了，我和你早就结束了。再过不久，我就要正式嫁给太子殿下了。结束？我没说结束就不算结束。放开我，盛齐安，你这个疯子就是死，也不会跟你走的。死？你要是敢不跟我走，我就拉着你一起死。我们生不能在一起，死也要在一起。放开我！救命啊！别叫！婉婉乖，把你给我好不好？只要你成了我的女人，太子就不会再要你了。盛齐安，你找死！婉婉，别怕，我来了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别怕，有我在。我知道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短短1个月前，我还在选妃宴上被盛齐安当众羞辱为狐媚，如今我却以孟家嫡女之尊，风风光光、名正言顺地入主东宫，命运的翻转竟如此痛快。婉婉，出来。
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交拜，送入洞房。婉婉，从今往后，东宫无侧妃，无侍妾，唯有你一位主母。我盛寒州此生唯你一人，风雨同担，不离不弃。盛寒州，我孟婉娥此生亦唯你一人，愿与你共度余生，生死相依，永不相负。入宫谢恩，不必紧张，有我在。有你在，我便无惧。臣妇孟婉娥携太子殿下入宫谢父皇母后恩典。哈哈哈，起来吧。婉娥出身名门，聪慧明理，得你为太子妃，是寒州之福，亦是我大圣之幸。婉娥快过来，让哀家好好瞧瞧，这凤冠朝服配你再合适不过。谢父皇母后谬赞，臣妇定当恪守本分，辅佐太子，不负圣恩。父皇母后，儿臣此生定护婉娥周全，独宠一人，绝不纳妾，永不相负。瞧瞧，这般护着，哀家瞧着都放心。如此，朕便再无后顾之忧了。从今往后，我便是能与太子并肩的东宗主母了。婉婉，这条路我们一起走，生死相随，荣辱与共。吉时已到，迎新帝，皇后入殿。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后千岁千岁千千岁！太子千岁千岁千千岁！从被优辱的孟家嫡女，到如今母仪天下的皇后，我走过荆棘，终于站上巅峰。因为遇到了他，给了我毫无保留的偏爱。众卿平身，朕能有今日，离不开皇后的倾力相助。从今往后，朕与皇后共治天下，凡军国大事，皆需皇后过目，与朕共同决断。臣等遵旨，陛下圣明，皇后圣明。这凤冠戴了一日，还真是吃不消。退下吧。堂堂95之尊做伺候人的活，若让言官看见，怕是又要参你一本。在外面朕是皇帝，在这寝宫，我只是婉婉的夫君，言官还能管我腾发妻不成？今日你当着天下人的面说要与我共治天下，不怕江山易主？江山本就是我们一起打下的，我的命都是你的，区江山算什么？婉婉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当年勇敢走向我，谢谢你为我做的一切。傻瓜，我们是夫妻，本来就该并肩作战。弱水三千，只取一瓢饮。我盛寒州对天发誓，此生身边唯有孟婉娥一人，绝不负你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